大家好，你们怎么样，朋友们？我是收藏家 Ducky Berry， 今天我们要开箱 Fate 中的吉尔加美什。就像我之前说的，今天我们要做这个吉尔加美什的精彩开箱，不过这次是 Fate Grand Order 系列的。如果你们注意看，这里有吉尔加美什的标志，而在两边我放了我的 Saber， 它们分别来自不同的动漫。我说的来自不同动漫是什么意思呢？不仅仅只有这一种 Fate， 我们其实有好几个 Fate 系列。而在 Ducky Berry 的独家内容中，我们将为大家开箱 Fate Grand Order 系列的吉尔加美什手办。这款手办是两位好朋友送给我的，在这里向他们致以最诚挚的问候 ，Miguel Plasencia 和 Jesus Romo， 非常感谢你们送给我这个礼物。他们对我说 ，Ducky Berry， 我希望你能做这个开箱，所以这次就在我们的频道为大家独家呈现。首先我想说说我喜欢这个手办盒子的地方，这也是我们要聊的第一个点。这里有我们的标志，虽然你们可能看不清楚，但上面写着 Tamashii Nations 的品质保证。那这是什么类型的手办呢？它是 Figure Zero 系列的。我们都知道 Figure Zero 对于这种尺寸的手办来说就是品质的保证。而且别忘了，这是一款由班代出品的手办，班代和 Tamashii Nations 联合出品。这里我们可以看到标志，上面写着 Tamashii Nations 品质保证。盒子背面有一些关于吉尔加美什的小剧透。而在这一侧则有我们角色的场景布置，你们可以在盒子的这一部分看到说明，上面写的这是 Extra Battle 系列的一部分。他说他们选取了角色最精彩的瞬间，不过这里提到 Figures Zero， 在 Figures Zero 系列中，他们展现的是角色最精彩的时刻，也就是角色在一场史诗级战斗中的瞬间。我们要记得，在 Fate 系列中，这些角色被称为英灵，是被召唤出来为两个阵营而战。我们的 Saber 总是会出现，然后其他不同的角色也会陆续登场。这是我们手上的是吉尔加美什，你们看，这里他拿着他的剑，其实更像是一把斧头。另外这边他还拿着一本书，用来施展魔法。那么不再多说，我们就来开箱这款模型，这才是我们真正感兴趣的部分。我们来开箱这款手办，不过说是手办，其实一点也不小，因为 Figures Zero 一直都做大尺寸的模型，他们的理念就是要做适合收藏、尺寸合适、价格合理的手办。和往常一样，包装里有这种塑料壳，中间这部分是加固过的，这边确实贴有胶带。请记住，每次使用尖锐或锋利的工具时，一定要非常小心，我们可不希望发生任何意外。如果你还未成年，请让你的父母帮忙。同样地，我们不希望你遇到或遭受任何意外，所以我们几乎总是把包装瓶放下来，掀开塑料部分，然后取出我们的手办。如果你注意看，这次它是一体成型的，没有额外的配件，并且用一大块塑料保护着，无论是底座还是手办本身都得到了很好的保护。在这里我建议大家操作时一定要非常小心，因为有时候背面的部分只用一个点固定，或者整个手办也只是在一个点上固定。现在我们要把后面的这块塑料取下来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来分析一下我们的手办。首先从这里的特效开始，这里表现的是它在发动攻击时扬起的尘土效果。你可以看到他手里拿着一本书，用来施展魔法攻击。请记住，在 Fate 系列中总是会有历史人物登场，并且通过复活他们来进行这些战斗。在这个案例中，吉尔加美什它其实是来自美索不达米亚神话，所以你们可以去查找它的全部故事，都能找到相关资料。但我们今天要聊的是这款手办，以及显然是 Fate Grand Order 中的这个角色。你们可以看到它的手臂上只有这一只手臂带有护臂，另一只手臂这一侧则什么都没有，它唯一的盔甲部件就在这里，并且和腰部的装饰相呼应。另一只手臂上只是有这个蓝色的装饰，这种装饰在它身体的多个部位都能看到，比如两条腿的部分，靠近股四头肌的位置，还有头巾上的特效。他戴着头巾，如果你注意看，他的头发是金黄色的，非常纯正的颜色。如果你注意看，这里有突出的头巾，以及头巾上做出的效果，让它看起来像是有角一样。这些角从我们的人偶上突出，胸前还挂着另一个装饰，非常契合他的手臂，当然也和他的腹部这里的腰部相呼应。他在两只手臂的肩膀处有一些纹身，腹部这里也有一些图案，有些部分被涂上了颜色，但我们不能说那是纹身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受到了惊吓。
这些是嵌入式的装饰品，可以说是紫色的。再往下到腰部，它有一条像是鹰羽毛做成的尾巴，这就是它腰部装饰的特色。这里它的裤子是宽松的，就像阿拉伯国家那样，所以裤腿这里是宽松并且敞开的。如果你们注意看，这些就是我刚才说的蓝色装饰品，它还穿着鞋子，只是像这样用紫色的部件做成的。那么我们现在看到我们的吉尔加美什，它也带着一把斧头，这些是单手斧，也有双手斧。对我来说，最棒的斧头是 Rita， 就是埃斯卡诺尔用的那把，那是一把双手斧。埃斯卡诺尔因为傲慢，是傲慢之师，他说他带着那把斧头是为了控制自己的力量。这里他正拿着斧头来施展他的法术，但由于斧头的长度，这无疑是一把双手斧。最后我们来分析一下整个背景。正如大家所说，这是 Fighters Zero 知名的标志性战斗场景之一。现在请你们告诉我，你们是否认得出这是我们角色吉尔加美什的哪一场战斗场景？正如我之前说的，如果你们注意看，这个攻击非常具有代表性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当他用书施展咒语时，天空会打开，并且会出现这些小型漩涡，从中不断涌现出武器。但他到底做了什么？他会以极快的速度向敌人发起一场武器的雨点攻击。如果 Saber 在场，他就必须一一格挡他所召唤出的所有武器。如果你们注意看，这里出现了一根类似权杖的武器，接着还会出现各种不同的武器。通过这场武器雨，他召唤出了神话、历史、书籍和传说中所有存在过的传奇武器，然后将它们全部倾泻到敌人身上。这使得吉尔加美什成为一个非常强大的盟友，同时也是一个极其可怕的对手。请记住，我们有 Fate Stay Night， 有 Fate Zero， 还有 Fate Grand Order。其实有很多部作品，每一部作品都有可能有续集，也有可能没有，它们并不一定要相互关联，而是各自在不同的时间线中展开竞争。吉尔加美什总是在召唤中出现，因为他是一个非常极其强大的角色。在 Stay Night 这部作品中，他同样是金发碧眼，但全身穿着一套金色盔甲。当他开始战斗时，他喜欢脱下盔甲，露出更多身体，这样可以提升速度。但毫无疑问，吉尔加美什和这款 Fate 的手办真的非常震撼。我把它放在这里，一会儿让大家可以好好欣赏一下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我知道我还有很多开箱视频还没做，你们有跟我点播进击的巨人，也有人点播了天空战记，我们都会一一去做这些开箱。还有人点播了海贼王，现在也正在准备一个很棒的海贼王开箱。不过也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们你想让我们聊些什么。如果我们没有那件手办，我们会想办法去找来。你也知道，如果你愿意把这件手办送给我们，当然我们会在视频里提到你，并且专门为你做这期开箱。你也知道，我们在所有社交平台上都有账号，我们在 Twitter、脸书、YouTube、Instagram 还有 Medium 上都有。欢迎你在各个平台留言，记得关注我们的所有社交账号，打开通知小铃铛，把视频分享出去，告诉你的朋友们，也别忘了留言。你也知道，你可以在我们的所有社交平台上留言，第一个在任何平台留言的人就能获得奖品。你知道的，点亮小铃铛，打开通知，点赞、订阅、分享出去，一如既往。Darko Berry 告别啦。